接下来要上场的舞者，其实如果是认真的来讲的话，我算是第一次很专心的和很专注的来看一个这样的表演。他跳的是折鼓舞。哦，有点惊悚，但是又很厉害那种感觉。哇，天哪！啊！哇！哇！我是这鸡皮疙瘩瞬间起来了。一般人练不了，因为后天是不可以练的这个东西。太恐怖了。好，一星已经推了。哇！大家好，我叫飞机，全名吴宇飞，今年21岁，我是一名街舞舞者。那我的本职工作是在中国铁建的一名技术员。啊？他是做设计的，学设计。然后我说你们单位支持吗？他说支持，因为单位的活动需要我去表演。我到现在还惊魂未定。哦，吴宇飞，你介绍一下你跳的这支舞蹈的风格好吗？这个舞种叫 flexing， 就是软骨舞，也可以叫折骨舞。它是街舞里面，目前的国内相对于矿舞来说，比矿舞还要小众的一个舞种。哦。它的特色就是以大量的关节旋转或者扭曲来达到视觉冲击力的舞蹈。就说你这个软度啊，我有兴趣，就是是天生的吗？你是，就是一半一半，一半是天生，那另一半你怎么练出来的？因为现在其实有很多舞者呀，他先天的条件可能软度都不够，都希望能够达到非常好的理想的软度。你给我们传授一下你怎么练出来的？我有一个好方法，就是练肩膀的，而且可能对于很多上班族都挺有用的，就是把你的手先高过头顶。然后另一只手去抓你的这边的手肘，去压找你的背心。一般拉筋也会做这个动作。是的，是的。何老师比你软。这是第一步。好了，透露了我的软度了。摸到了，然后呢？能摸到背心的已经很不错了。再往后就是去用这个胳膊肘去尽量的贴另外边一边的耳朵，像这样。哇！啊！贴耳朵。这就不行了。来吧，来。哎。你这天生的软度叹为观止，我觉得很少人能跟你比了。折骨舞里面一个非常高难度的动作，它有名字吗？这个叫 dead arm， 就是死亡之手。它就像一个藤蔓一样，从后边把我抓住了。哇！它那个控制，我的天，绝了！通过这个风暴时刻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手，它有三个支撑，感觉完全像个雕塑，立体雕塑一样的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太震撼了！谢谢老师。我对你有一些建议啊，于飞老师。好的，张老师，我觉得你的控制、你的技巧，包括你的这些 flexing 的东西，我觉得都非常好，可能就是在动作美感上面还可以去找一些自己的平衡。现在只有一星推了一杆，我这杆我在犹豫，因为我非常喜欢你的舞蹈，让我耳目一新。可是我可能会考虑到后面你的局限性在哪里。就是除了锁骨舞是你唯一去钻研的一支舞蹈，可是作为未来的比赛，你觉得你有竞争力吗？我是主跳 animation 的，就是 popping 的一个分支，但是因为来这次舞蹈风暴呢，我特别想就是借这个舞台来一支纯粹的 flexing， 因为很少有人能这样跳，我也想借这个机会让更多人能认识这个舞种。所以它还有其他的舞种。
我知道我们俩的视角不一样，我觉得我只在乎此在他的舞蹈的体现。我们是舞蹈风暴，尽管你的这个软骨舞真的是让我叹为观止，可是我觉得如果你舞性再强一点的话就更好了，所以请允许我保留这一杆。实际上我看这个看特别多，就是 the flexing 的这个舞种，你好的并不完全是这个，还有一个东西我觉得有意思是你的趣味性很强，因为舞蹈有时候好看就是因为它有趣味性。但是呢在我们现在的这种状态里面呢，就是我们的名额特别特别特别少了。给他给他， 我觉得至少是可以待定吧。希望你把你的创造性做得更大。我谢谢老师。吴雨霏，无论如何你创造了属于自己的舞蹈语汇，表达自己的人生态度，坚持这条路走下去。谢谢吴雨霏，待定，等我们的消息好吗？好，谢谢你们。